今天我们就住在这里吧。好啊。嘉诚。嗯。你说我跟冬菇都同时掉水里面的话，你先救谁啊？你傻呀，你是我哥。准备好了吗？走吧。好，我去拿衣服啊。我走了。走吧。你想什么呢？哦，我没事。哎，你看啊，这多舒服，要是一辈子都能待在这儿就好了。晚上还有更美的呢。你看，有河灯哎。你看那边。江生，我希望不管有多困难，我们都要在一起，你懂吗？